Hello， 大家好，我是 May， 欢迎来到我的 YouTube Channel。 今天很开心可以再度邀请到凯蒂老师来到我们 May Fit 的 Channel。 那今天要带给各位什么样的运动呢？今天要给各位非常辛苦的上班族女生来一个紧实下肢，而且是无装备就可以进行的15分钟徒手的臀腿运动哦。我现在感觉心里很怕我等一下妹的结束之后会带大家放松臀腿，然后跟放松髋，那希望大家就是结合这两套练习可以拥有一个刚刚好自己想要的身材。那我们废话不多说，直接跟我开练吧。那今天的运动会分为两个部分，下半身的徒手肌力以及后半部分的放松瑜伽，每个动作会做30到40秒，有些动作中间是不休息的哦。那第一个我们先来暖身宽站抬手的变化型。那首先预备动作，我们两脚的距离比一般的深蹲再宽一些些，那膝盖跟脚尖都帮我朝外45度角，下蹲的时候吸气帮我做一个小小的停顿，起来的时候吐气，搭配抬手的动作。那我们的膝盖保持稳定，感觉到我们的股四头肌以及我们的屁股发力。接下来给我一个窄站的深蹲，也是帮我做一个小幅度的停顿，维持在半蹲的姿势，轮流的脚帮我做一个向外点地的动作，深蹲以及侧身腿的变化型。我们的身体保持稳定，晃动的幅度不要太大，这时候你会感觉到股四头肌已经慢慢的在开始酸了。3、2、1，很好。那接下来一样是我们的深蹲变化型动作，我们会先从一般的深蹲停顿的深蹲，接着往后跨步，再搭配扭转的动作。那在扭转的同时呢，你会感觉到侧腹肌的发力，也帮我再多做一个停顿，做完一边之后直接换边。下一个我们要来继续炸我们的大腿，怪兽的行走。我们先从瑜伽垫的底部维持在半蹲的姿势，重心保持在低位，慢慢的一脚一步的往前往后，稳稳的感觉到你的股四头肌以及臀肌稳定的发力。那我们过程中不求快，如果膝盖会内八的人也要稍微留意一下，膝盖保持微微的外八，很好。那接下来一样先给我一个宽站的预备动作，我们会先从右脚开始，
膝盖跟脚尖都帮我朝外。我们要做的是侧蹲的变化型，先给我一个二分之一的小侧蹲，微微的感觉到屁股的发力，接着给我一个完整的侧蹲。那么下蹲的时候吸气，起来的时候吐气。非常好，那我们休息一下，待会直接换边。预备 ，Go！ Just to stare, I get those butterflies. I tell myself this time I won't catch feelings. 我们过程中保持慢，那这个动作呢，我们专门针对我们的大腿内收肌群、大腿内侧，以及我们侧边的臀肌，把你的意识多放在我们的臀部上。太棒了！下一个动作会稍微挑战各位的平衡哦。我们先右脚，或者你想要先左脚也可以，给我一个分腿蹲。起来之后，我们的双手延伸出去，那我们的后脚顺势的抬起，做一个单脚的硬举，停留在半空中大约一到两秒，接着缓缓的下降。待会我们直接换边。如果这个动作对你太难的话，我们的后脚起来的幅度不用那么大，稍微微微的离地，感觉到自己的平衡能力。如果越来越稳定了，我们的后脚就可以抬得越来越高。最后的五秒，四、三、二、一，很好。接下来我们一样维持在分腿蹲的姿势，我们要做的是彩虹的跨步蹲。那我们的后脚会做左右的点地。点地完之后，做一个微微的抬脚，接着往另外一边，再继续做分腿蹲的动作。你会感觉到我们的臀中肌，也就是我们侧边的臀肌，不停的在发力，以及前脚的大腿前侧，加油！接下来我们直接换边进行。
那我们的上半身可以保持微微的前倾，让身体保持平衡的状态，将你的意识多放在我们的臀部。想要更多的感受到臀的话，我们下蹲的距离可以再多一些些。接下来帮我侧躺在瑜伽垫上，我们要做侧躺的抬脚动作，让上方的脚直接抬起，多感觉到我们臀部的发力，下来的时候可以慢一点点，那让我们的腿尽量是保持伸直的状态。You can take your jacket off.And your itchy hat too. Today the temperature's up. You know what to do. 直接帮我做绕圈，停留在半空中，或逆时针的方向去绕圈。加油！持续的绕圈，你还有15秒。感觉到你的臀部在尖叫，加油！我们直接不休息，来帮我换边，侧抬腿加绕圈的组合动作。来，直接绕圈，持续的感觉到我们的小肌群，不要松懈。最后15秒了，你可以的。3、2、1，很棒。接下来我们会做驴子抬脚，以及小小的停留的不休息的变化组合。首先，我们四足跪姿，让我们的核心收紧在上方，不要做过度凹背的动作。让我们的后脚直接的抬起，感觉到臀部的挤压，慢慢的下降。那接下来我们的后脚会微微的弯曲，帮我做小幅度的往上踢脚的动作，下降的距离不用太大，直接往上的抬，慢慢的下降，多用你的大脑连接到我们细微的臀部肌群。你还有10秒钟，撑下去。那么不休息，直接换脚进行。注意我们的骨盆都要保持正直，不要歪斜。I die.
倒数三秒，待会直接帮我做小幅度的停留 ，Go。那我们往上的角度也可以微微的朝外，你会感觉到更多的侧臀的刺激。最后的15秒，这个动作结束之后我们就休息咯。5 4 3 2 1，恭喜你。首先去四足跪姿，然后让脚趾头点地，推到下犬式。好，可以轮流弯曲膝盖，先踩一踩脚，放松一下你的大小腿。好，大家刚刚做完应该很有感，我现在屁股很酸，前半段前大腿很酸，现在变成屁股很酸。好，那我们准备右脚踢高往上。大步勾往你的左手，那我们进入鸽式，小腿可以的话就尽量横放地板，然后把左脚往后退。好，感觉一下两边的屁股正。好，如果你的屁股会侧往一边，没有办法正的话，你可以把前面的脚稍微缩小一点点，左边的大腿就可以盖回来了。好，那我们回头确认一下你的后脚摆在一条直线上，然后再把身体转回来，吸气背拉长，吐气慢慢往下趴。好，可以先让手肘撑地，感觉一下这个高度的臀部宽。然后如果觉得还可以的话，把手往前拉长，我们可以让额头贴向地板放松。好，如果觉得下去太紧的人，就是停在自己觉得舒服的高度里面就可以了。好，我们试着调整呼吸。好，如果现在臀部很酸，可能你的呼吸会变得比较急促，那我们试着把气加深。好，慢慢吐气的时候，感觉你的气来到你现在觉得最紧绷的位置，可能会是大腿外侧或者是髋内侧，那有些人可能会是后面大腿前方比较紧。对。好，我们保持深吸深吐。最后4 3 2，好，我们再一个呼吸。好，我们吸气的时候慢慢把自己推起身。好，那我们现在臀部坐往右边，然后把你的后脚小腿稍微往内收，前面的小腿平行的垫子短边。好，看起来像是两个90度的脚。那我们把右手放在膝盖外侧，左手来到髋，吸气的时候背往上提，吐气把左髋盖往你的右大腿。很好，我们再一次吸气带回到中间，然后吐气的时候把左边的臀部往下坐。好，不见得会坐得到，但应该会是这边的腿前侧髋的地方有点紧。好，我们吸气带高，好，盖往右腿，深吸往上，屁股往后坐。好，我们最后两次吸上，再往右脚伸心。好，左臀往后坐。好，我们最后一次吸上，再往右脚。那我们现在把手放在右膝盖前方，然后慢慢把自己往下趴。好，应该会是右边的臀部跟髋比较酸，有一些人左髋也会一点点紧。好，我们再三个呼吸，最后2，再一个呼吸，轻轻推起身。好，我们现在把左脚画一个大圈，然后叠在你的右腿上，我们来到双鸽式。
好，脚跟大概会放在膝盖跟大腿的交界，然后小腿尽量上下重叠。好，然后调整一下两边的屁股肉，让坐骨坐在地板。那我们手点在前方。好，吐气慢慢往前到自己觉得可以的高度。好，觉得有空间的人就可以一路往前，让额头贴地。那如果觉得太酸的话，停高一点点也没有问题。那尽可能把你的脖子跟头放松，让注意力集中在你的下半身。好，我们再五个深吸深吐，四。三、二，最后一个呼吸。好，我们吸气的时候轻轻推起身。好，那我们现在伸直右脚，然后把左脚踩在你的右大腿内侧。好，我们现在左边的坐骨往后移动一小步，前脚保持勾。好，我们吸气的时候手往上，然后我们吐气套到脚底板。好，然后套不到人就弯多一点点膝盖，然后让肚子贴往大腿。好，持续把上半身放松往下，可以的人再坡踢一点点脚跟往前。好，感觉一下你的大小腿后侧的伸展。我们最后四、三、二。好，我们再一个呼吸，轻轻带起身。好，我们现在收右脚，我们回到四足跪姿。好，再次推到下犬式，踩一踩两边的腿。好，去感觉一下我们刚刚做完右脚跟现在左脚比起来，会不会有一点点松紧度的差异？嗯，好像真的有，右脚比较松一点点，对不对？好，我们现在换左边踢高。准备大步勾往你的右手，好，小腿横放，然后一样把右脚往后退，调整你的骨盆，然后有需要的人前脚可以缩小一点点，好，然后回头看一下你的后脚，然后把它压紧在一条线，再往下放，好，我们吸气背拉长，吐气慢慢往前趴，好，然后觉得还有空间的人，手就一路往前走，让你的额头贴地。然后如果有需要的话，把自己停在高一点点的位置。好，保持呼吸。好，在停留的过程中去感觉一下你的左边臀部、大腿还有髋。最后五个深吸深吐，四、三、二，最后一个呼吸。好，我们把自己轻轻推起身。好，那我们把屁股坐往左边，后面的小腿往内收，让前面的脚平行的垫子前端，两个九十度的脚。好，那我们左手来到左膝盖外，右手来到髋。好，吸气背拉长，吐气把右腿盖往左脚。好，我们吸气往上，右屁股往后坐。好，我们再一个深吸，好，盖往左脚，吸气往上，右屁股往后坐。好，我们最后两个吸，盖往左脚，吸气往上，往后坐。好，我们最后一个吸上，盖往左脚，然后把手来到你的膝盖前方，慢慢往下趴停留。好，我们最后三、二、
再一个弧心，慢慢推起身。好，我们现在画右脚一个大圈往前，然后横放在你的小腿上，上下重叠，调整坐骨，坐紧地板。那我们准备手点在前方，吐气慢慢往前趴，上半身放松。好，感觉一下两边的屁股、大腿还有髋，然后有些人可能下背也会有一点酸酸的。好，如果身体走得太下去，屁股飞起来的话，把自己推回来一点点。好，我们停留最后五个深吸深吐。四、三、二，好，我们再一个弧心，轻轻推起身。那我们现在伸直左脚，把右脚踩在左大腿内侧，然后右边的坐骨往后一小步。好，我们前脚勾，吸气手往上。好，套到你的左脚脚底板，需要的人就先弯一点膝盖。好，肚子贴在大腿上，慢慢把脚跟往前踢。好，顺着你的吐气加深动作，然后试着把上半身放松往下。好，让注意力集中在你的大小腿后方。我们停留最后四、三、二，再一个弧心，慢慢推起身。好，那我们最后来到脚掌并脚掌，膝盖弯曲往两边，来到竖脚式。好，我们手抓着脚踝，背拉长，吐气的时候让额头去找脚。然后如果找不到的话，你就停在你可以的高度。那如果已经碰到脚的人，你可以试着把手往前爬，让上半身再往下沉，选择一个你觉得舒服的高度，然后尽量感觉你的臀腿放松，髋放松。好，感觉一下你的属心内侧、下背。好，让你的肩膀没有压力。我们最后三个呼吸，二，再一个呼吸。好，下个吸气，轻轻推起身。好，我们结束了。谢谢凯蒂老师。哇，我觉得整套放松的训练带下来，觉得身心灵都很舒压的感觉。嗯，对，就切换那个节奏。对对对，现在就觉得哇，心情好平静，好疗愈哦。对，然后我觉得就是喜欢健身的人，常常跟我一样狂做臀腿运动，但是总是忘记要放松臀腿。所以很谢谢今天凯蒂老师非常耐心的指导。那如果有完成整套训练的话，也欢迎在下面留言打卡。我们下次再见，拜拜。